昨天有没有买彩券啊？这连续呢共估20期的威力彩哦，在昨天呢头奖开出来了，高达15.9亿哦。那么地点呢就落在南台湾的屏东，不晓得是哪一位超级幸运儿这么幸运得到了一注独得，创下了史上单注第二高的头彩记录。其中热门的张安维牌呢，那么其中一个号码，也就是盛传赎金美金30万的30号，哎，还真的开出来了呢。算是大半夜，老板娘也要赶来放鞭炮，就是因为连续20期都共估的威力彩头奖彩金高达15.9亿元，就是由这间位于屏东的彩券行所开出的。相公，你上面人买无？无啦，迄有诶拢拜人就买啊，有诶拜过一波就买啊。哦，今次今怎么这么鬼出头奖？我那店唔捌开出头奖，这头一届。老板娘笑开怀，不但摸着店门口招财的弥勒佛，因为这不仅是店里第一次开出头奖，还是由一位幸运儿独得这15.9亿元的高额彩金。我喜欢啊，太一阵花叶啊！本期的威力彩开奖号码为第一区08101221333，第二区01。对比这两天超夯的安维牌，传言赎金为30万美元，这30号就在开奖号码当中。威力彩自从今年10月10号开出头彩后，头奖连续共估，加上台彩上个月加码3亿元，23号晚间开出的头奖单注彩金，仅次于今年7月18号开出的23.6亿元。11月感恩节的时候，有做了一个威力彩头彩上亿的一个加码，才有办法快速的把这个头彩金额累积到这么高。那这个数亿九啊，我们看是威力彩有史以来累计的第二高的一个中奖金额。威力彩连杠20期，头奖金额将近16亿元。一整天，全台各地的彩券行都像这样，民众大排长龙抢买试手气。如今头奖开出，屏东多了位幸运的亿万富翁。记者张春华、梁建文、张喜，屏东报道。